好，那么还有朋友想问哈，他说他是 H1 签证哈，在美国呢就是加州合法居住不到5年哈，像这种情况他可不可以申请加州健保？也可以，只要你在加州是居民 H1 签证的话，他们都可以买到保险。那最好呢，也就是我说，因为每个人的就是身份都不一样，最好是找个专家看看。是的，是的，好的，谢谢我们这个 Calvert California 派来的这个专员哈，代表哈 Wendy 哈。